我操！在广袤的草原上，一场生命的奇迹正悄然上演。雨幕中，大象妈妈历经艰辛诞下幼崽，几十斤重的小生命初出世界，踉跄翻滚。此刻危机四伏，母爱的力量让大象妈妈不顾一切守护在侧，警惕着狮子猎狗的窥伺。雨水虽寒，但家族温暖如春，众象环绕，以比尔轻拂，鼓舞着小象站起，迎接生存的挑战。小象稚嫩的身躯尚显无力，却已奋力尝试，每一次努力都是对生命的颂歌。雨势愈急，象群更紧的围拢，构筑起爱的屏障，庇护新生命免受风雨侵袭。在这自然法则与亲情交织的瞬间，小象的成长之路虽艰，却充满希望，预示着草原上新生命的顽强与坚韧。